2020年4月5号，全球确认新冠感染人数127万，死亡6万9千多人。美国确诊人数一骑绝尘全球第一，接近33万6千，已经死亡9600人。公共卫生局长亚当斯5日警告，本周将是大多数美国人最痛苦也最悲伤的一周。新冠肺炎疫情将在全美各地造成大量死亡，就像全美各地都发生珍珠港事变和911事件一样。中国2020年4月4日举行全国性哀悼活动，在此期间，全国和驻外使领馆下半旗致哀，全国停止公共娱乐活动。4月4日10点起，全国人民默哀3分钟，汽车、火车、舰船鸣笛，防空警报鸣响，向全国各族人民对抗击新冠肺炎疫情斗争中牺牲的烈士和逝世的同胞们深切哀悼。朋友们，现在是非常时期，朋友们一定要小心谨慎，戴口罩，戴口罩，勤洗手，勤洗手，非必须不要出门，千万不要大意，否则就是一城失足千古恨。新冠肺炎迅速蔓延全球，其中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无症状的感染者。有许多人没有任何新冠肺炎的典型症状，没有发烧，没有咳嗽，更没有腹泻和咽喉痛，但是新冠病毒测试呈阳性，他们是病毒携带者和传播者。一名感染了新冠病毒的母亲闻不到婴儿尿布的味道，通常能分清餐馆菜肴中每一种调料的厨师闻不出咖喱或大蒜的气味。还有一些人说他们无法闻到洗发水的甜香和猫砂的臭味。嗅觉丧失、味觉减退，这些都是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特有症状，可能是感染的标志。英国耳鼻喉科医生援引来自世界各地同行的报道，呼吁人们提高警惕，失去嗅觉的成年人即使没有其他症状，也要将自己隔离，以减缓疾病的传播。世界各地越来越多的证据表明，嗅觉丧失或减少以及味觉的丧失是和新型冠状病毒相关的重要症状，几乎每个住院的病人都出现这种情况，同时也出现在最终检测呈阳性、无其他症状的患者身上。英国首个对新冠病毒呈阳性反应的卫生部副部长多里斯表示，自己同时丧失嗅觉和味觉。他上周在 Twitter 贴文，我只能分辨吃喝的东西是冷或是热。美国职业 NBA 的27岁法国籍选手戈贝尔22日也贴文，在过去4天闻不出任何东西。戈贝尔等球星被确诊感染，已导致 NBA 本季停赛。目前台湾也已经出现多例境外移入案例，有失去味觉、嗅觉的问题。据韩国 KBS 电视台报道，据统计，韩国大邱地区正在家中等候入院治疗的新冠肺炎确诊患者中，有 15% 的患者丧失了嗅觉或味觉。如果将调查对象扩大到正在入院治疗的患者，出现相关症状的人数可能达到 20% 到 30%。 回头看最早爆发的中国，有可能因为经验不足，这种不致命的症状比较没有被注意到。波恩大学
德国病毒学家挨家挨户走访冠状病毒感染者，期间他与100多名轻症患者交谈，至少有2/3的人持续数天失去嗅觉和味觉。一位30岁的患者大约10天前发烧，并出现身体疼痛，然后出现喉咙痛和令人乏力的头疼。他说他的流感检测呈阴性，但是还没有获得4天前进行的冠状病毒测试的结果，但他的医生确信他感染了这种病毒。患者说他现在几乎无法闻到咖啡的味道。许多没有症状的传染者表示，尽管鼻子通畅，但是他们都意识到了做饭的时候闻不到气味，尝不出自己做的菜是什么味道。虽然新冠病毒感染者的嗅觉、味觉可能受到损害，但不太可能是永久性的。根据最初感染的严重程度，嗅觉可以在几天或几周内恢复，但是如果伤害的程度比较大，就要看看人体是否还有该区域的干细胞，因为干细胞有细胞再生的功能，能够帮助修复损坏的感官，否则这个影响也可能是永久的。据报道，在台湾17年前的 SARS 期间，就有受感染但治愈的一些医护人员失去嗅觉或肺纤维化，至今仍未恢复。专家敦促医护人员在对失去嗅觉的病人治疗时，一定要使用个人防护装备，并建议不要对任何人进行非必要的鼻窦内窥镜诊疗。做检查时会促使患者咳嗽或打喷嚏，这样就会令医生暴露在高水平的病毒之下。英国2名感染冠状病毒的耳鼻喉科专家目前情况危急。中国的疫情吹哨人李文亮医生是眼科医生，检查患者的时候受感染而去世。在意大利受病毒影响最严重的地区，医生们表示，他们得出结论是，味觉和嗅觉的丧失表明，一个看上去很健康的人实际上携带新冠病毒，并且可能正在将其传播给其他人。最后总结一下，嗅觉、味觉减退或缺失的病人，可能是一些迄今为止隐藏的新冠病毒载体，造成了新冠病毒的快速传播。声明呼吁，出现嗅觉、味觉减退或缺失的成年人应该自我隔离。医护人员在治疗失去嗅觉的患者时，应使用全套防护用品。新型冠状病毒作为一种新发现的病毒，我们尚未完全了解并战胜它，所以在日常生活中更要做好相关的防护措施，戴好口罩，勤洗手，勤消毒，保持一定的社交距离，预防感染。再说一遍，在日常生活中更要做好相关的防护措施，戴好口罩，勤洗手，勤消毒，保持一定的社交距离，预防感染。好了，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观看。